小伙伴们注意看，蛋仔老东东阳了，出场动画很诡异，他在画画，但是他并不开心，脸上没有微笑，眼睛甚至困得都眯成了一条线。那么究竟是谁在强迫着东东阳不停的在画画？小伙伴们，你们难道不好奇强迫东东阳作画的这个坏蛋他究竟是谁吗？众所周知，东东阳来到了蛋仔岛，他就站在喷泉正前方。如果你也喜欢东东阳，那么请点一个赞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除了东东阳以外，每一只来到蛋仔岛的蛋仔出场时的动画都是快乐的。比如说淘气丸子，我们可以看到他出场的时候是在欢呼，并且还开心地跳了起来。还有蛋仔岛中的松饼小红帽，他出场动画也是非常的快乐的，甚至都笑出了声。对了，小伙伴们，你们是关注不了我的，因为我设置了只有蛋仔大神才能关注，不信你可以试试。Later. 那么蛋仔岛中的东东阳出场的时候就是在作画，但是他很不喜欢作画，眼睛都痛苦地眯了起来。那么究竟是谁在强迫他画画？今天我和学姐在蛋仔岛中找到了强迫东东阳作画的坏蛋，他就是广场中间的大黄蛋。他的体型非常庞大，横行霸道的，在他的眼睛中冒着金色星星，并且他的样子已经被东东阳画在了画板上。仔细看，东东阳把画板翻过来以后，他的左侧站的就是大黄蛋，所以很显然，蛋仔岛中的大黄蛋强迫了东东阳画画，不然东东阳肯定不会把他画在自己的画板上。而这个坏蛋也被官方发现了，他被抓了起来，并搁在了蛋仔岛的广场中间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了吗？